谦卑乃是大家都想要有的一个美德，谦卑乃是生命修养所发出来的一种表现。你或许自己不知道，但是别人肯定会知道。而且我们的神非常喜欢谦卑的人，是在彼得前书第五章告诉我们说，神阻挡骄傲的人，赐恩给谦卑的人。有一天，老陈和老婆在看电视的广播，说到男人中70%希望有一次婚外情。老陈听了以后，急忙向他太太解释说：“我就是那30%的啦，哈哈哈。”没想到讲完之后，电视继续播到说，另外30%的人希望有多次的婚外情。告诉旁边人说，神阻挡骄傲的人，赐恩给谦卑的人。是的，神阻挡骄傲的人，赐恩给�10卑的人。再过10天就是圣诞节。圣诞节可以说是一个普世欢腾、普天同庆的大喜的日子，因为救主耶稣已经为我们诞生了，阿们。当我们想到圣诞节的时候，在你脑海中呈现什么样的一个画面呢？是否是一个非常简陋的马槽里，躺着一个非常可爱的婴孩，旁边站着婴孩的父母亲，还有许多的牛羊，哦，还有一些牧羊的人，是不是这样这张的图片呢？这是我们脑海中想到圣诞节的时候，我们所想到的这样的一幅的图画。但是你可否知道，躺在马槽里的婴孩，他就是新生王主耶稣基督，他就是再来的君王，坐在宝座上坐作为王，直到永远的万王之王、万主之主。你是否知道，他就是我们应当尊崇、应当爱戴、应当敬拜这位至高坐在宝座上的主耶稣基督呢？当耶稣基督还没有降生之前，神就透过天使向玛利亚，他当时童贞女玛利亚怀孕，告诉他耶稣基督要来的，他的身份、他的地位和他的使命。我们来看看在路加福音第一章第30节到33节，这里天使对他玛利亚说：“玛利亚，不要怕，你在神面前已经蒙恩了，你要怀孕生子，可以给他起名叫耶稣。”然后32节说什么呢？他要伟大，称为至高者的儿子，主神要把他主大卫的位给他，他要做雅各家的王，直到永远，他的国也没有穷尽。所以诞生在马槽里面，首先说他要成为伟大的人，而且他是至高神的儿子，而且他要坐在大卫王的宝座上，他会是以色列的王，而且他要做王直到永永远远。我在你看到马槽里的婴孩的时候，看起来是多么的可爱，但是他是多么的伟大，他是那位要来的君王，坐在大卫的宝座上，而且要成为以色列的王，而且他的王位、他的国要直到永永远远。因此在圣诞的季节里面，除了忙碌于血拼以外，我们真的花一点时间，让我们的心思、让我们的眼目能够注目在这位新生王耶稣基督身上。因此今天早上我们一起来思想，我们如何能够效法这个新生王耶稣基督的生命，好让我们的生命会越来越像我们的耶稣基督，阿们。首先我们可以看见说，这位耶稣基督本来就是君王，那来到世上的时候却没有君王的气派，也没有君王应该有的尊荣，反而是非常谦卑的，而且诞生在非常卑微的马槽里。所以今天早上我们要从3方面来效法耶稣基督的生命。首先第一，我们要来学习效法耶稣完全的谦卑。告诉旁边说，效法耶稣完全的谦卑。效法耶稣完全的谦卑，降世为人。如果能够想到一个名词来形容耶稣基督的话，我想肯定谦卑是非他莫属。所以当使徒保罗写信给腓立比教会的时候，那里很多弟兄姐妹，他包括同工，都是自私自利，有些非常自大骄傲，他就把耶稣基督他的模范呈现在他们的眼前。
我们一起来看腓立比书第二章第五到第八节，这里说你们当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。所谓的心也可以翻译成心态，也可以翻译成态度。换句话说，我们应该有耶稣基督的态度或者心态。你有什么的心态会影响你的行为，会影响你的行动，会影响你的生活。所以重要的是你的心如何，你的心态，你的态度如何。这里讲到耶稣基督他本有神的形象，不以自己与神同等为强夺的。这个形象这个字不只是说外表上的一个形状而已，那这外表的形状表现出它里面内在的实体。它本来就是神，就是不以自己与神同等为强夺的。它没有特别特别的是要来强调它是神应该有的尊荣，应该有的荣耀。第七节说呢，反倒虚己，取了奴仆的形象，成为人的样式，既有人的样子，就自己卑微，全心顺服，以至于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我们从三方面来思想耶稣基督留下那非常非常美好的模范。首先，耶稣基督他完全的谦卑，完全的谦卑可以说有两方面非常清楚的一个表现。首先是为别人着想，耶稣是完全为别人着想。靠旁边说，耶稣为别人着想，耶稣完全为别人着想，不是为自己。这个别人就是谁啊？就是你了，靠旁边就是你了。耶稣完全为别人着想，不是为他自己。哎，你说牧师，我们中国人不是有句话说吗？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啊！哪里有人不为自己着想的？但是耶稣基督来到世上了，他就完全没有为自己着想，都是为了我们的缘故来到世上。所以你可以想象，他本有神的形象，本来就是神，住在高高的宝座上，与圣父圣灵同等同尊，但是为了我们世人的缘故，他降世为人。他完全没有为自己着想，只为了你我来着想。所以在约翰福音第一章里面告诉我们说，太初有道，道与上帝同在，道就是上帝。然后第十四节说什么呢？他说道成了肉身，住在我们中间，充充满满的有恩典，也真有真理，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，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。哇，耶稣基督可以谦卑到这个地步，神成了肉身，穿上我们人的衣服啊，穿上我们人的身体啊，诞生在非常卑微的马槽里。你可以想象，如果你是一个君王的话，你当然说我当然是个君王，一定要诞生在哪里？诞生在皇宫里嘛。如果不是皇宫的话，至少也是皇家贵族那漂亮特别为他设计的婴儿室啊，怎么诞生在这样的一个卑微的马槽里呢？因为他是来要拯救世人，是让世人可以认识他，可以亲近他。所以当耶稣基督诞生之后，第一个领受这个好消息的是谁？天使第一群向他们报佳音的人是谁？在野地里看守羊群的牧羊人。所以在路加福音第二章第十节第十二节，我们一起来看，他说那天使对他们说，牧羊人说，不要惧怕，我报给你们是大喜的信息，是关乎什么？关乎万民的。如果是在皇宫里面，可能很少数人能够接触到他，甚至在马槽里连非常普通的卑微的牧羊人都可以领受。我报给你们大喜的信息是关乎万民的，因今天在大卫的城里为你们生的救主就是主基督。什么样的记号呢？你们要看见一个婴孩包着布窝在马槽里，那就是记号了。哎，有一个新生的王啊，在大卫的城中，神还差派天使来报告这大好的信息。没想到这个要诞生的新生王，不是诞生在皇宫里面，诞生在马槽里面，而且包着布，不是包着棉被或者是丝被，那是个非常普通，可能是个麻布，非常粗大的一个布。因为他的父亲母亲，父亲是个木匠，是个非常普通的一个人，而且躺在马槽里跟牛跟羊一起。你可以想象这样的一个君王诞生在如此卑微的地方吗？因为他完全没有为自己着想，
他是来到拯救万民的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人与人之间许多的纷争，都是因为我们为自己想的太多，不为别人着想。夫妻之间许多的冲突，都是因为我们人太自我中心，对方不明白我的意思，对方没有听我的话，哦，对方不了解我。许多时候我们因为我们自我中心，太为自己着想，没有为别人着想，造成许许多多不必要的纷争，不必要的冲突。所以说，我们学习耶稣基督完全的谦卑，要学习多为别人着想。阿们。跟旁边说，多为别人着想。然后第二个，完全谦卑的一个表态是什么呢？就是放弃应该有的权利。跟旁边说，放弃应该有的权利。耶稣他放弃了应该有的权利，成为奴仆。这里说他反倒虚己，成为人的样式。既然有人的样子，就自己卑微，全心顺服。而他觉得奴仆的形象成为人的样子啊！你可以想象，这位创造宇宙天地万物的主宰，从亘古到永远就存在的这位圣父圣子耶稣基督，他要成为我们其中的一个人，住在我们中间。你知道他要放弃什么吗？这句话说反倒虚己，虚己这个意思乃是倒空的意思。这是神学家几百年来都在争辩的，到底耶稣基督放弃了什么，他倒空了什么。肯定的，很多神学家都肯定说他不是放弃他的神性。所以当耶稣基督来到世上的时候，他是完全人，他也是完全神，所以他从来没有犯罪。连百夫长跟那些要审判他人说，我在他身上找不到任何可以定他的死罪。他放弃了什么呢？放弃了荣耀，他应该有的荣耀，诞生在马槽里，跟牛羊在一起。他放弃了他应该有的尊贵荣耀，要不然他怎么能够来到这个世上呢？哦，你知道神的荣耀是我们人不能够在他面前站立得立得住的。哦，当这个摩西要看神的荣耀的时候，神说你必须要躲在石头后。当神的荣耀经过的时候，摩西必须躲在石头的后面。当所罗门献完圣殿以后，神的荣耀充满他的圣殿以后，连祭司都站立不住。当以赛亚先知来到神的殿中，看见神的宝座高高的，神坐在高高的宝座上的时候，他说我灭亡了，我是有祸的人，因为我是嘴唇不洁，住在嘴唇不洁的民中。所以当神的荣耀彰显的时候，没有人能够站立得住。如果耶稣基督以他那蛮有荣耀蛮有荣光降临在这个世上的话，没有人能够站立得住。所以耶稣基督在他临别门徒要面对审判被抓拿被钉死在之前，他向天父做了这样的一个祷告。在约翰福音第十七章第五节，这里说什么呢？父啊，求你现在使我同你享荣耀，就是什么？未有世界以先，我同你所有的荣耀。耶稣很清楚知道，在世界还没有创立以前，在未有世界以前，我同你已经有的这个荣耀。我因为来到这个世上，要降世为人，放下我那荣耀尊贵的圣子的这样的一个身份，来到这个世上降卑为人。如今我要荣耀你了，让我再一次能够享受在未有世界以前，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本来就有的荣耀。当神说他要创造这个宇宙万物，然后跟说我们要按照我们的形象造人的时候，那圣父圣子圣灵早就在那里。我们的神是从亘古到永远就是在那里坐在宝座上掌权直到永远。他说现在同你以前未有世界前同你所有的荣耀。所以耶稣基督放弃了，放弃了他应该有的权利。哎，这对我们很多人来说，这是非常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，要放弃权利，特别是在我们强调权利跟人权的社会，特别是美国的社会里面，要你放弃你的权利，你肯不肯啊？肯定不肯。这是我应该有的权利， This is my right。
但是耶稣基督为了你，为了我的缘故，他放弃他的权利，不但放弃他的权利，降世为人，而且说取了奴仆的形象，不但穿上人的身体，人的肉体，而且以一个奴仆的形象降临在这个世上。所以四福音书里面，马太、马可、路加跟约翰里面充满了耶稣基督服侍很普通的人，包括那些麻风病的人，包括妓女，包括税吏，包括这些非常普通的那些瞎子、瘸腿的，他就是医病赶鬼，服侍有需要的人。所以在马可福音第十章四十五节，耶稣也清楚宣告了这是他的使命，因为人子来并不是要受人的服侍，乃是要服侍人，并且舍命做多人的赎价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如果你不愿意放弃权力的话，你很难去服侍人，你只想做老大，在外面做老大，回家做老爷，大家都得来服侍你，哪里有服侍别人的份？当你想到耶稣基督他如此完全的谦卑的时候，他真的是不但是凡事为别人着想，他也放弃了他应该有的权，他理当遵守，理当领受大家对他的服侍啊，大家对他的敬拜啊、爱戴啊。他反而说，我来并不是要受人的服侍，而且要去服侍人，并且要舍命做多人的赎价。这是为什么我们要效法耶稣基督完全的谦卑。阿们。第二方面，要效法耶稣基督全然的顺服。刚才旁边说要效法耶稣全然的顺服，效法耶稣全然的顺服以至于死。顺服是要全然的，不能一半的顺服。什么叫做一半的顺服呢？就像有个太太在别人和朋友面前对她的丈夫、她的老公百依百顺，回到家里面像个女王一样，大家都要听她的。这是什么？一般的顺服。我叫她做什么？作秀。真正的顺服是什么？全然的顺服。你看看耶稣怎么顺服，再看腓立比书第二章第八节。第二章第八节说，既有人的样子，就自己卑微，全心顺服，以至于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人的样子就应该怎么样？卑微顺服。换句话说，如果你是人的话，你就应该怎么样？自己谦卑自己，学习顺服，除非你不是人了。换句话说，如果你不谦卑不顺服的话，你就不像人了。像什么？你自己去想象好了。既有人的样子，就自己卑微。从来没有人强逼耶稣基督要谦卑，他是自己谦卑自己，自己愿意谦卑自己来完成天父的计划，而且是全心的去顺服，完全全然的顺服。全然的顺服呢，其实有两个非常明显外表的表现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的。首先是舍己，刚才说舍己，所以耶稣他舍己了，舍己为了完成父神的救赎计划。那你说到底什么是舍己呢？耶稣有说过，若人要来跟从我，就当舍己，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，记得吗？耶稣不但教我们如此做，他自己本身就是一个舍己的榜样。什么叫做舍己？舍己就是放下自己的权力，放下自己的意向，放下自己的意见，放下自己的梦想，放下自己的一切，为了成就更大的旨意、更大的计划、更大的美好、更美好神的旨意。舍己就是放下你自己嘛，对你自己说，好，我可以死去了。所以耶稣这里他说他自己卑微，全心顺服，以至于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顺服可以说最高的境界莫过于就是死，就算是死我也愿意顺服。这是耶稣基督全然全然的顺服。舍己啊，你是否愿意放下你自己的梦想、自己的意向，甚至自己的计划和打算，为了成就神的旨意在你身上呢？为了成就神在你家庭里面美好的计划呢？为了成就神在你的公司里面更伟大、更美好的计划呢？还是你要坚持自己的计划、自己的旨意呢？但你可知道耶稣基督
全心的顺服以至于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，并不是容易的事情。这里特别强调说他自己卑微，全心顺服以至于死，这句话以至于死，而且且死在十字架上，是故意在这里强调，用两三句话来强调，谦卑全心顺服以至于死，而且是死在最残酷最痛苦最不人道的十字架上。这是耶稣基督顺服最高最高的境界，这是我们学习他最高境界的一个顺服的榜样。如果上十字架是非常容易的一件事情的话，耶稣不需要在克西马尼园祷告的这么的痛苦这么的难过。我们来看看在马太福音第26章36节到39节里面，耶稣同门徒来到个地方名叫克西马尼，就对他们说，你们坐在这里等我到那边去祷告。于是带着彼得和西比泰两个儿子约翰和雅各就忧愁起来，极其难过。非常少见在马太福音里面开始描述耶稣基督完全人的一个心情，极其难过，便对他们说，我心里甚是忧伤，几乎要死。哦，耶稣从来没有讲过这样一个话，从来没有把他心中里面如此悲伤难过的感受向他的门徒来倾诉，唯有在这个时刻，因为这个时刻是最关键的时刻，这个时刻的决定影响了你我是否有得救，有救恩，有救赎计划的关键时刻。所以他来说，我几乎要死，你们在这里等候，和我一同警醒。他就稍微往前走，俯伏在地，整个人趴在地上祷告说，我父啊，倘若可行，求你叫这杯离开我，倘若可行，求你叫这杯离开我。然而最奇妙的这句话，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，只要照你的意思。耶稣基督基本上跟天父说，爸爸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好不好，我不需要上十字架才完成你救赎的计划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叫这个杯是苦杯啊离开我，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，就要照你的意思。我称这样的一个顺服是然而的顺服，这样的祷告是然而的祷告。很多时候我们的祷告不是然而的祷告，是不然的祷告。主啊，求你祝福我的儿子能够考上最好的大学，不然的话我不再奉献了。主啊，求你把这份我最喜欢的工作最好的这个 offer 要给我，不然的话我不再服侍你了。哎，这是什么不然的祷告？应该要学习耶稣然而的祷告。主啊，你祝福我的孩子能够上最好的大学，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，只要照你的意思。主啊，我需要这个最好的工作，希望公司给我最好的 offer， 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，只要照你的意思。哎，这是耶稣基督他如此做完成了救赎的计划，他舍己啊，是非常困难的一个祷告啊。他在十字架上就是我们做了这样的一个祷告。然后顺服，现在顺服除了舍己以外，有另外一个很清楚的一个表现是什么呢？牺牲，告诉朋友牺牲。耶稣基督他牺牲了，他牺牲了他宝贵的生命，付上了最昂贵的代价。他牺牲了，付上了最昂贵的代价。你可知道，付代价是最近大家都不喜欢听的名词。特别是我们要讲到付代价的时候，大家想说，哦，我们希望都是能够白白得来这个救恩，不需要付什么代价，幸好耶稣得祝福得永生就好了，干嘛还要说代价呢？英国非常出名的一个传道人，他说了一句这样的话 Jowett 博士，他说，没有付代价的事工是没有影响力的事工。同样的，我也可以这样说，没有付代价的生命是没有影响力的生命。没有付代价的事工是没有影响力的事工，没有付代价的生命同样也是没有影响力的生命。所以耶稣基督他牺牲他自己，付上了最昂贵的代价，以至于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哎，这不是坐在电椅上啊，一按钮马上就走了，
这是挂在十字架上，让你流血，流到你血都滴干，让你呼吸到最后一口空气都没了，折磨到你不能再折磨，才让你死去。耶稣基督他牺牲了，付上了最昂贵的代价。不但是如此，我们看见他挂在十字架上的时候，这些宗教领袖还仍然没有放过他，还继续不断的来嘲笑他，讽刺他，甚至想激怒他。我们来看看马太福音第27章41节到44节，祭司长和文士并长老也是这样的戏弄他，说他救了别人不能救自己，他是以色列的王，现在可以从十字架上下来，我们就信他。他依靠神，神若喜悦他，现在可以救他，因为他曾说我是神的儿子。你可以想象这些宗教领袖应该接受他是他们的救主，反而嘲笑他。不但是如此，连那些该死的强盗，罪有应得的与他同定的强盗也这样凑热闹，加上几句话在那里讥笑他。而你可以想象耶稣基督受尽了身体上的痛苦折磨，还要承受心灵上宗教领袖知法犯法的人对他的讥笑，对他的讽刺，对他的辱骂。这些还不算的什么，我觉得最难受的，当耶稣基督说求你，请你这样倘若可行照这杯离开我，是下面的几句话。我们看看马太福音第27章45到46节，这里说从午正到申初，就是从这个中午12点到下午3点，遍地都黑暗了。约在申初3点钟的时候，耶稣大声喊着说，以利以利拉巴撒玛各大尼，就是说我的神我的神，为什么离弃我。哦，如果你可以闭上眼睛想象，这时候挂在十字架上的耶稣血都快流干了，连呼一口气都要把整个身体提上来，多么大的力气他才能够喊出这样的一句话，而且是大声喊出说，以利以利拉巴撒玛各大尼。这是世界上最惨痛，可以说听到最悲哀的一句话，我的神我的神，为什么离弃我。因为从古至今，圣父圣子圣灵，圣父从来没有离开过他的圣子耶稣，从来没有离开过，所以耶稣基督是完全神完全人来到这个世上。但是因为我们像羊一样走迷的路，耶和华把众人的罪孽都加在我们的身上，加在他的身上，他背负了我们一切的忧患，担当了我们一切的重担。就在那一个时刻，公义圣洁的天父掩面不看他最宝贵的独生爱子耶稣基督，耶稣就在喊出这一句话说，我的神我的神，为什么离弃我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这叫做牺牲啊，这叫做牺牲。这美好父子的关系，因为你因为我的缘故，他都可以把他牺牲了。因此当我们学习耶稣基督全然的顺服的时候，你觉得顺服很困难吗？主要我顺服我的丈夫如同顺服主，爱你的妻子爱你的家人很困难吗？的确是很困难。当你想到耶稣基督自己卑微全心顺服以至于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的时候，哇，那你会问说，到底什么动力使耶稣基督留在十字架上？怎么击他，怎么羞辱他，他都不下来。为什么？最重要的是因为爱，因为奇异的爱 Amazing love。 就我们要效法耶稣奇异的爱，告诉我们效法耶稣奇异的爱。耶稣最奇异的爱，荣耀父神啊，因为一首诗歌就叫做奇异的爱，怎能如此，我主我神为我死。奇异的爱怎能如此，我主我神竟为我死。这叫什么奇异的爱，你根本无法明白了解的爱啊。
耶稣基督之所以挂在十字架上，受尽一切的羞辱，甚至忍受的跟父子暂时分离的那一场痛，就是因为爱，因为奇异的爱，神爱世人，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你，赐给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因为爱，所以耶稣基督做完了这一切以后，我们进入到腓立比书第二章的最高峰、最高潮，第二章的第九到第十一节，可以说这段圣经的高潮。这里说，所以什么叫做所以啊？就当耶稣基督自己卑微、全心顺服，以至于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之后。这里说，所以一个结论，神将他升为至高，又赐给他那超乎万民之上的名，叫一切在天上的、地上的和地底下的，因耶稣基督的名，无不屈膝，无不口称耶稣基督为主，使荣耀归于父神。哇，这是何等的宝贵的一段圣经啊！所以神就把他升为至高，哦，本来还从天上降到地上，从最崇高的神的儿子的地位降到最卑微的人，而且做奴仆，而且从地上还要被挂在十字架上，受尽一切的羞辱，一切的痛苦。第三天从死里复活以后，所以神把他升为至高，神给他最大的尊荣，父神赐给他最大的尊荣。为什么？因为耶稣基督完全的顺服，全然的谦卑，所以神把他升为最高，给他最大的尊荣，赐给他那超乎万民之上的名。那些祭司长、文士长老以不同的名来讥笑耶稣，但是最后呢，天父给他一个超乎万民之上的名。什么名？耶稣基督是什么？是主。耶稣基督是神，大家都要来跪拜他，来尊崇他，赐给他的超乎万民之上的名，叫一切在天上的，包括所有的天使活物，在地上的所有被造的一切，还有在地底下的已经死去的人，当然包括所有的魔鬼撒旦，因耶稣的名无不屈膝，口称耶稣基督是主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谦卑顺服是很困难的，这个过程是很困难，有时候甚至是很痛苦的，但你千万要记得有一个所以，有一个所以。当耶稣基督完全的谦卑、全然的顺服，完成了天父救赎的计划以后，有一个所以在为他预备。难怪彼得当年经历了许多事情以后，在彼得前书第五章第五节、第六节很清楚地告诉我们，他说，你们年幼的也要顺服年长的，就是你们众人也都要以谦卑束腰，彼此顺服，因为神阻挡骄傲的人，赐给谦卑的人。第六节我们一起来读，来，所以你们要自卑，伏在神大能的手下，到的时候他必叫你们升高。所以你们要自卑，伏在神的大能手下。我非常喜欢这四个字，到了时候，到了时候他必叫你们做什么？升高。到了时候，耶稣谦卑降世为人，成为奴仆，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。到了时候，神赐给他的超乎万民之上的名。你顺服很困难吗？顺服你丈夫很困难吗？爱你的妻子很困难吗？谦卑很困难吗？服侍很困难吗？千万要记得，到了时候，你说我还没有看到结果啊，我的丈夫还是一样不体贴，我的太太还是一样刁蛮顽固，哎，还没有到时候呢，继续谦卑，继续顺服啊，到了时候，他必定，不是或许可能，他必定叫你们升高啊。哎，耶稣基督是最好的见证，最好的榜样啊。
那你说，牧师，我怎么能够坚持的顺服下去呢？我已经顺服好久了，我怎么能够继续的爱下去呢？继续能够放弃权利，继续能为别人着想下去呢？没有别的办法，只有爱。也是因为爱没从十字架上下来，因为爱你可以继续顺服下去，因为爱你可以继续爱下去，因为爱你可以继续去服侍人。因为耶稣最爱的是什么？是你。告诉朋友说，耶稣最爱的是你。耶稣最爱的是你呀、啊！在你有爱的时候，你就能够多为别人着想，不为自己着想。当你有爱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放弃权力，甘心做奴仆。当你有爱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学习全然的顺服舍己。当你有爱的时候，牺牲不再是一件困难的事情，而且你知道到的时候，神必定会叫你升高的。阿们。我们一起祷告。亲爱的爸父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谢谢主你留下如此美好的榜样，让我们学习谦卑顺服，赦免我们的自私自利、自我中心，赦免我们一直在强调我们自己的权利，没有看见躺在马槽里的新生婴孩耶稣基督，柔美的救主何等的谦卑，何等的顺服。帮助我们在这圣诞的季节里面，让我们的眼目单单的注视在耶稣基督你的身上，因为你是我们柔美的救主，坐在宝座上的大君王。我们爱你，尊崇你，敬拜你，祷告感谢奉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一起来唱这首诗歌，耶稣荣美的救主。耶稣荣美的救主，复活全能真神，荣耀君王，神羔羊，圣洁和公义，晨曦天使歌高声起颂扬，万物都屈膝来敬拜你，何等奇妙，何等荣耀，超乎万民之上，配得尊崇，何等奇妙，何等荣耀，耶稣我主，超乎万民之上，耶稣再一次来尊崇耶稣，荣美的救主。耶稣，荣美的救主，复活全能真神，荣耀君王，神羔羊，圣洁和真求的明亮真
永远敬拜你。我要永远敬拜耶稣，我爱你，耶稣我爱你，我要永远敬拜耶稣，我爱你，耶稣我爱你。何等奇妙，何等荣耀，超乎万民之上，配得尊崇。何等奇妙，何等荣耀，耶稣我主，超乎万民之上，耶稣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新生的婴孩耶稣基督，他是荣耀的君王，他完全的谦卑，全然的顺服，是你我一生要效法的榜样。我们越多的效法他，越多才能够活出耶稣基督的生命来。欢迎耶稣在你的生命中做宝座掌完全，让他的爱再次充满你，让你能够继续学习谦卑顺服在他的面前。阿们。好不好，一起为我们自己来祷告，求神的爱再次浇灌在你里面，基督来浇灌你，让你能够继续顺服，继续谦卑下去，像耶稣基督一样。哦，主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来到面前，再次把我们自己交在主你的手中，我们谦卑顺服，像主耶稣基督一样，因为主你是我们的主，是我们的神。哈利路亚，哦，哈利路亚，我们感谢你，赞美你，哦，感谢赞美你，谢谢我们的主，谢谢我们的主，哈利路亚，何等的奇妙，何等奇妙的主，何等荣耀，我们举起我们的手。一起来唱，来，何等奇妙，何等荣耀，何等奇妙，何等荣耀，超乎万民之上，配得尊崇，何等奇妙，何等荣耀，救主，耶稣，主柔美的救主，耶稣，主柔美的救主，耶稣，主柔美的救主。主耶稣，我们敬拜你，我们爱你，因为你是柔美的救主，我们爱你，我们敬拜你，因为你是完全的谦卑，全然的顺服，帮助我们再次将你的爱浇灌在我们里面，让我们心中常常想到你，我们可以继续谦卑下去，我们可以继续顺服下去，直到有一天到的时候，到的时候，你必定会叫我们升高，再次你的爱充满在我们里面，奇异的爱，怎能如此，我的主，我的神，敬畏我死，谢谢耶稣，我们敬拜你，我们爱你。这时候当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，
天父上帝的慈爱，圣灵的交通与感动，常常与我们众人同在，从今时一直到耶稣基督从荣耀中再来。阿们，阿们。将最大荣耀归给我们的神。和旁边人说，要效法耶稣基督。